没想到烤鸡居然还有这种吃法。先给全鸡简单的去个骨，加入屏幕上的腌料腌制两小时，龙虾肉剁成虾泥，加入黑胡椒盐调味，蛋清增加粘性，装进裱花袋里锯成长条，一定要煎到了定型了再翻面。龙虾味焯水去壳，简单的用豆瓣酱炒香，再来点青红彩椒洋葱末增加香气。龙虾肉倒入鸡腹中打底，插上烤好的虾条，四肢要包上锡纸哦，要不容易烤糊。这样圆滚滚的也太可爱了。再来做一杯喝的，用到的是今年大丰收纯甜无酸的阳光玫瑰，脆爽的口感带着微微的玫瑰味道，而且每一颗都很饱满有光泽。现在急需打开炉子，准备了1000斤的阳光玫瑰放在多多上面，我要来的试吃名额足足500个，点我评论区指点链接就能抢啦，都是原产地新鲜摘好的。还有这整箱8盒的海底捞自热火锅，什么口味都有，麻辣嫩牛的卤牛肉料超级足，深夜吃爽出一身汗，谁能拒绝冬日里的一顿小火锅呢？快去我的评论区点点点，你们点开还能看到链接，就是还有试吃机会哦，不到一杯奶茶价。烤鸡烤好啦，微焦紧实的鸡肉牢牢地包裹住了虾滑，肚子里面还有满满的虾尾作为惊喜。再来一口阳光玫瑰柠檬茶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